亲爱的科比，从我们开始了解你，就知道我们追定你了。追随你从不动摇的信念，追寻你所说的极致自我。每次上场，就会想象自己穿着你的球衣，因为是你，第一个相信我们能行。为了教我们成为更强的自己，你总是回到这里，一年，一年，又一年。是你，把曼巴梦想带给了大洋彼岸的我们。就算你离开了，我们也充满了力量。没关系，没什么能阻止我们把你的精神延续下去。不管面对什么挑战，我们都会记起你付出的热爱，对篮球，对我们，对生命里的一切。当球再次传到我们手上，比赛倒数5秒，我们会想起你，然后用尽这5秒拼到底。永远爱你的球迷。